你宝你多大呀？我对，哦18。我有点 B。你对呀。你的2个兄长去哪？我2个兄长到你身上了。你一个男人怎么那么大的兄长？你要那么大的兄长干什么？你自己有的时候就是打游戏没有手感，把手伸进去吗你？盘点掌握流量密码的带货主播。哎呀，直播间不是这种人就是那种人了。几点了？我说7点了，然后他说8点整不整？不整，8点不整。整不整呢？你肯定就需要指，对吧？然后听风只听。买了，好专业，还有风阻。对呀，他在说为什么开车这么溜，我后来一看，因为流线型比较好。看的挺好呀，你能不能说的挺好？你能不能不要用那个字？是小山丘姐姐，你瞎了？我是椰树椰汁的，手伸出鸽子。怎么了呀？你们嘛，拔出来，放进去，拔出来，然后顺畅，不要卡顿，然后用点技巧，歘就给到了啊！那1、2、3走。拔出来还需要技巧吗？因为一开始的确有点生涩的，但是现在就是非常熟练。你看这样熟练，我也就是用了1个晚上熟练啊，这就有技巧啊，顺畅一点就 OK 了啊，好紧，卖的真奇怪，拔什么拔？就是那个。我敢叫我弟弟出来。你敢叫你兄长出来吗？我想，但是他长不出来。你把你弟叫出来，我看看。你这个渣男，你有本事你就跟我打一把 PK， 你把你弟叫出来，我们都看看。20了还没有摸过篮筐，什么玩意儿？到底在说啥？我真的不明白。哎呀，你们怎么回事啊？我给大家看耳机吧，好吧，耳机，好吧。开车不开个锤还开了，刹不住都飞起来了。宝累吗？不累。累啥呀？妈呀！这个工作就是，如果你喜欢这个工作，你是真不累；如果你不喜欢这个工作，你是真累。是心累，但是问题是我比较喜欢，我就喜欢色的，结果你们都很色。但是我买很多 L 码的卫衣，这是 L 码 ，L 码的卫衣就顶多到这个位置，就是我是女的，我到这个位置也可，你是男的，你是不是下半身有一些东西得遮起来？你不遮起来，你有的时候会尴尬。你万一看到前面小姐姐，你蹬一下，你说哎呀，不行啊！你把这个穿起来，你这人你随便蹬。这盘是空的嘛？哎呀，精神食粮是你自己补充进去。有的人喜欢吃荤的，有的人喜欢吃素，有的人喜欢亚洲的，有的人喜欢不一样。你给他买点太子奶补一补。你知道我今天在吃啥？我今天在吃这个，就是我能给你们开同仁堂，我自己我也在补。很棒好吧？我3餐就用完了，那你必须来一下我们同仁堂，要不然受不了。1碗1包，那你能用24碗？来，我给大家，同仁堂有用吗？我用了好几年了。你这里还有这么多呢，我等1分钟再给你换呢。等什么等？不差那点，现在就换。那好吧，我换吧。漂亮小户子，你说怎么才能让你觉得我特别有钱呢？那你可以把我们科所有的患者每个人的托糖多加6瓶。这个太容易了，还有没有别的贵一点的啊？还有，你可以把你刚做的那个心脏搭桥手术拆了，重新做几遍。这个我怕我挺不过去啊。那你还可以把 ICU 的那些装备全都支上，多住1年。住院时间有点长。采血的时候，让护士给你抽干，然后把剩的都吃地上。这咋的？是赠送的呗？哎，不好意思，中午食堂萝卜吃多了，不好意思，再见。护士与患者的搞笑对话。帮我贴个膏药呗。
来，给我帮你贴来。你在哪床？去病房贴啊？也行。那太谢谢了。像你这么热情、主动、活泼开朗的，平时没少帮患者干活吧？这不是应该做的吗？等你下班，咱一起吃个饭。不了，哥，谢谢了。对了，你是怎么住院的呀？别提了，被老婆打的呗。那你还到处约别人吃饭？没事儿，我习惯了。好你个爱打没够的，还在这聊呢。等我取东西去，看回来怎么削你。哥，这膏药还没贴呢啊，你让嫂子给你贴。哥，你自求多福吧啊。娟儿，你喊谁呢？你叫谁呢？叫你们呢？你和拿几千块包的叫小姐姐，和我们拿几十万监护的叫服务员。你们不就打针发药吗？不叫服务员叫啥呀？要叫护士姐姐，再叫服务员把你这不开眼的粑粑打出来，再按到粑粑里打。哎我的妈！吃橘子呢，给我扒2包。哎哥，挺长时间没看着你了，你干啥去了？别提了，大3个礼拜给领导打电话请假。我说我头婚想请1天假，然后呢？领导说头婚1天哪够啊，直接给我批了2个礼拜假，还给我发了2000的红包。然后你就潇洒去了呗？可不，马上我就感觉头不昏了，一顿照啊全花了，一直纠结呢。一会儿领导来了不知道怎么说。那有啥的？见机行事，见招拆招呗。那以后贞洁咋办呢？那都啥时候的事儿了？你拉稀还想起开山路啦？对了，我怎么看不着你视频了？你给我拉黑了？不光你，熟人我全拉黑了，那太影响我吹牛逼了，不能正常发挥。哎呦我的妈！